工党立法会议员何秀兰星期四被我哋独家发现，去到北角廉署总部协助调查，饮咖啡超过六个钟。他星期五出席立法会新春酒会的时候再被追问事件，但是他仍然拒绝透露是否跟黎智英的秘密捐款有关。因为有法例规定呢，我们是在这个阶段是不能够披露细节，所以呢我亦都希望法例对我们这个规禁呢不会是被各方利用为进一步不公平的政治审判，甚至是政治打压。何秀兰又说工党未来的道路会更加艰难，但是他们会越强越强。而他的党友兼曾经因为黎智英捐款事件而被廉署调查的工党主席李卓人就说不评论。即是没有消息的，亦都我不会是即是方便，当然是去评论任何关于廉署的调查的。有权威消息指，廉署不想被人政治检控的口实，希望掌握到足够的证据才采取行动。总之够证据的话就一定会做事，绝对不会因为政改或者是其他的政治理由就将黎智英和泛民里面的违法分子放生。亦都有另一个消息透露，廉署在捐款丑闻的调查入面已经取得阶段性的进展，不排除会再要求李卓人和黎智英等人到廉署受查。对于何秀兰暗示自己遭到政治打压，曾经有份举报黎智英等人的屯门区议员陈文生就说，何秀兰不要拆喊捉拆，指廉署不是每个人举报都会去查，是有了初步的证据才会采取行动，促请廉署尽快完成调查，完成之后律政司尽快提出检控。 ONTV 的网电视新闻台报道。